老梁说要干一番惊天动地的大事。杨小东一听啊，这个话慷慨激昂，可能有千斤分量。老梁，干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哈哈哈！就在你们发去的情报，现在你还没听着炮声吗？嗯，杨小东啊，可隐隐约约听着好像有炮声。老梁笑了，告诉你，你们端去的情报，他们第三军区军队全部现在开始调动，得到你们的真实情报之后，上级首长通过多方面的分析，做了彻底的调虎离山的大转战。告诉你，现在果真是他们不要打咱们的跳山，他们不要攻咱们的解放区，让他们攻，让他们打。现在通过多方面我们的内线联系已经确实，而且通过兵力验证也非常属实的。那就说治安军高大成高总司令，他是带着所有他的部队出山，只留下一个一团团长关静涛，他在古城镇守，他带着他一营的兵力，而且鬼子方面只剩下阿不归雄旅团长一人带着一营的鬼子在宪兵队司令部内别无动静。情况是这样，我这有封信，你要看，这是萧部长在敌工作战部亲自跟你拟的稿。然后老梁递上来，往上一递，杨晓东打开一看，前半段说的是刚才老梁说的这话，可是下半段不是。下半段说，晓东，战局一定备好，但是你是一个古城之中总调兵人，能否里应外合，一举歼灭阿不归雄旅团部和伪治安军司令部，全在你一人。现一派平原县武工大队360人及我董连长尖刀连一部，全在八里庄候你的佳音。你来信说明关静涛夫妻必于星期六晚看电影，望你千万叮嘱，想尽一切办法活夺关静涛，然后可以由关静涛下令，叫他所有的一团全部停火，不管发生什么不许开枪，12点前3颗信号弹响，我们的战友会在北城门打开城门，我八路军直接杀进古城，如无意外可以一举解放古城，古城的明天就是灿烂辉煌了。哎呀，杨晓东一看这个信，叫得沉重了。怎么，你抓关静涛那么容易的吗？自己一想，如果说一响枪，这也抓不成，那伪军必然他得防备。可是不响枪的战斗，急于难度啊。古来兵不血刃是很少的，所以他个脑袋想了一回。老梁这功夫
说话了。我的部队已经早在八里庄，金环他给安排，是他领着我们三个潜入了省城，现在部队正在等候。今天是星期五，明天是星期六。那就说，今天咱们必须做准备，做揣摩，如何分析，分析透了，如何捉住关景涛。我带着三颗信号弹，12点前，只要三颗信号弹响在空中，北门的战友就会打开城门。杨学栋说，北门的战友是谁呀？银环上的杨政委，他是我的下线，汤小杰。哦，他做什么？不知道。杨晓东没有下往下问的，知道党安排的那是严丝合缝的东西，你必须服从指挥呀、啊。叫我捉关景涛，必须捉住关景涛。可是关景涛的治安军司令部那必定是深严壁垒呀。他们周六虽说放假，可是今天是周五啊。即便说我们能进去，但是我们必须得查明道路，从哪儿进，如何进，怎么进，得看明白了。想到这儿，杨晓东的心可就沉了。怎么办？自己低头想想，我可是如何派兵啊？小东，一看大计是调虎离山，夜晚如何能够查清这敌根源？关景涛能不能明晚去把那电影看？能不能够平安无事进到司令部里边？开然说，司令部的道路老梁你得探。今晚上必须你探周全，探好了，明天咱们紫竹轩书院，咱俩相见。然后我再安排下部的机关。金环同志，你要马上回家转，你把这口信向战友们前去传。星期六必须得全队潜到北城外面，建三颗信号弹上，你们就闯北关。然此后他才叫声燕来，你也听好啊，你的任务是周六晚拉车啊，拉银子
船，这位战友，我还没有问你的名和姓啊。大胖子说，我叫彪子，手掌着有何言？姚晓东说，你明天晚上用车子来拉我，咱们一块儿新民影院走一番。这时候又叫那瘦子跟赵良队长啊，又安排了小燕看家把信儿传。果真是啊，安排妥当，天色晚，杨晓东这才准备把饭餐。当时做了饭，这把事情安排完了，这才细问，可见工作忙啊，都没顾得寒暄问我战友都干什么的。在吃饭桌上，杨晓东说，我大胖子，你刚才叫什么？彪子。我叫彪子。我这位呢？山猴子张小山。这是彪子哥啊，李德勇。杨晓东一看，哎呀，这三位加上梁神枪，老梁啊，你这两个是夺宝用币吧？那还用说？哼！要说探伪军司令部，就我这俩夺宝用币，哼！咱不敢说比古书上飞檐走壁啊，咱也别敢说比原先的几代英雄，你明白你就看着了。这是我两个最得意的排长啊。你看俩人还都排长呢，你看着。哦，那好，明天咱们紫竹书院见，我在那里等候着战友们的佳音。彪子，我也叫你彪子吧，明天晚上你就是用车拉我，我叫你怎么拉你怎么拉。好，这事我能办到。这家伙说话寒声寒气的。简单说，吃完了饭，趁着夜色，三位干啥？得要探治安军司令部，从哪儿可进，从哪儿可出，那你必须得探明白了。梁队长和彪子、山猴子他们趁着夜色走了，杨晓东这一宿也没睡啊，惦记着几路战友。你想到现在加上他们已经是三路分兵，金环回到八里庄部队传新。简介说，到了第二天，紫竹轩书院里坐着一位文绉绉的先生，戴着墨镜，正是我们的总指挥员杨晓东。紫竹轩书院啊，书院就是可以看书的地方，租书、买书、观书都在这个地方，那是非常文雅高档的地方。杨晓东在这坐着拿着书看，正愁着，这时候天将晌午，日影钟声，就看门开处走进了一个身材魁梧之人，头戴着毡帽，戴着墨镜。甭管你戴着什么，小东都能看出来你是
身强粮超。就见此人进了屋中，施了一礼掌柜的，情况基本明确，毫无差错。他们和咱们谈的也非常准确，保证无误。一会儿可能是咱们就得准备行动了。晚上掌柜的，咱们就得和人家洽谈了。但愿的能谈成功啊。杨晓东也把书放下了。渴望啊，渴望。好吧，那你先坐一会儿喝点茶，然后再去传话。其实啊，他们说这个这是为了掩蔽书院里的耳目啊，不能明说呀。不大功夫，这梁队长走了，走了一会儿又回来了。哎呀，掌柜的，我还落了一件事，什么时间没告诉你吧？您也得跟人家定个时间啊。10点以后，你到他的门前等我，我一定去。哦，那就好了。老梁走了，这也就是说，袭击治安军司令部的时间是在10点以后，务必行动。啊，老梁走了之后，这时候果然呢，门又一开，呀，一个姑娘走进来了。书中介绍，这就是银环。掌柜的，已经基本说明白了，这个买卖也能成功，他指定是按时到点儿，必定到那儿，绝无差错。您呢，就尽管去吧。我是二路的，我研究明白了。望千万刻时达到，不可有误。哦，那好，那好啊，就这样吧。林环也走了，杨晓东明白了，关静涛指定是今天晚上得到新民影院前去看电影了。哎，面临着总攻击打响的时间是越来越近，杨晓东这才紧紧地握住拳头。但愿的新民影院一举拿住关静涛。关静涛啊，啊，你可别回家。另外，你要想回家的话，哼，你们家也有电话。我应当两路通知梁队长，再赶到你们家前去夺你，这叫里外不漏。小东决定以后，等着天就黑了，等黑了天，咱们书王快说，这才杨小东坐着彪子拉的三轮，韩燕来自己带着三轮拉起来，我们半路相会的人环才来到新民影院的外边。你看，好家伙，这看电影的人老了啊、哦！大海报高在影院的前门帘上，一看今天演的电影，写了4个大字，什么乱世春情，你就听这名吧，什么好枣啊。杨晓东一愣，乱世春情，这片能好？哎呀，这说几天那边，这片好啊，这片好啊，我都头3天我买的票，我这回可得进去。可是几个人在这瞅着，盼着关镜头，果真是招啊。用了2辆3轮车来了，从3轮车上第一个跳下来就是这位身材俊俏的、面貌端正的关静涛啊，真乃是军装笔管奔直呀，我一生就是力量。小伙赶紧跳下车，付了钱，后边跳下一位小巧玲珑的娇俏女人陶小桃。他
他把夫妻下了车之后，这才往前走了几步，就看这陶小桃挽着关静涛的胳膊，加眼片没什么看的，咱们先吃点去吧。那也好，哇，两个人往前走，银环一看不行啊，你说你们俩吃，我们俩不能上那儿去盯梢去，这怎么办呢？急忙也下车来到杨晓东跟前，怎么办？杨晓东一招手叫彪子喊下来马上撤了。他们俩的身份让别人猜去吧，你说是情侣，你说是朋友，你说什么都中，说哪样都配。俩人站在这儿往这嘎一站，杨晓东一琢磨，绝不能让关静涛走了。一问喊电影开演了，开演了，说今天没有加演片。哎，快回来，今天没有加演片，快回来吧。其实这是打诈语，那倒不是招呼陶小桃，好像在招呼别人，但是这种误解是个任何人也整不明白的。果真这陶小桃一听，怎么没有加演片啊？不买东西回来吧。这才两个人转奔了电影院。可是银环呢，这功夫一看他俩进去了，也把票拿出来，这是你的政委，这是我的，那咱们能到他一块儿吗？是我的下线，早就给我买好了，必定咱们是前后挨对。啊，杨晓东一听，这背后还有多少亲密的战友在为我们工作，今天晚上这个北门的唐小姐，哎，功劳不小啊。两个人也随着进了影院，来到影院里边验照过路道，这才往里边走。远远的望见关静涛夫妻坐在了座上。这位杨晓东啊，向来对着关静涛很喜欢这个人物，虽然他是伪军的军官，但是他一派正度，不瞒上级早就给他下了话，必须得把关静涛征服过来。就这样两个人也急促的来到关静涛的身后落了座，往下一坐，关静涛也要回头看了看。这功夫果然电影开演了，只听更更几声响，响起了电影的音声。四个大字光华山腰啊，紧接着羊鼓羊锣一阵敲，果然是五彩灯啊来回晃照，二号催的是啊，哆嗦咪嗦来咪嗦，有两个男女歌星长得是真正好，手拿着麦克风啊，摇头晃着脑袋好啊。紧接着是俊男靓女来把舞跳啊，在他们这一出场来，令人可没法瞧啊。那男的赤着身啊，还是那光着脚啊，那女的裸体露三高，就有这个一处啊，咋看也看不到啊，三角的小裤头啊，就是勒了一小条啊，只
听这个女的伸手就把这男的捞，那男的拦住了女的腰，果真是来回转圈互相的来搂抱啊！你看他们身退拉胯，还把那屁股摇啊！只见得看得人都鼓掌叫好，杨小东和银环根本都没瞧，那银环一门就盯着墙上的表啊，杨小东他就啊看着这关静涛，关静涛此时一声冷笑，这片子啊败坏银轮太无啊了，分明是野勇慧银漫藏慧刀，纯粹是啊败坏人情乱舞的风骚啊。小桃说呀，这种青片他能够多卖票，不愿看咱就走，千万你别叨叨啊。关静涛说不好不好，实在是不好，你看着他拉起来娇妻这位陶小桃，眼看着两条大鱼就要跑掉，杨小东一咬牙说赶快的盯上，见他俩已经的走下果然到啊，这时候杨小东紧皱眉梢，大伙紧跟着，可是就见关静涛、陶小桃两个人来到了电影院的门外，他的站住身，好像这关静涛有所警觉，对着那陶小桃好像在说什么。杨小东和银环呢，两个人就隐在了柱子的后边，那你不能再往前跟了，再跟就暴露了目标了。这时候就见着陶小桃高声喊三轮车，哎哎哎，有阴影着，就看拉三轮的过来一个，你把我家先生拖到治安军司令部，不得有误。是，再来一辆。嘿，陶小桃语音清脆，果然又来了一辆。陶小桃可能就上车，就两人上车了。杨小东一看机不可失，时不再来，马上出去，两个人来到外边，龙眼神一看啊，杨小东啊瞅明白了，关静涛奔往了治安军司令部，陶小桃奔往何处。
杨晓东一见关静桃奔司令部了，可是陶小桃呢没有。小东这才急忙一招手叫过来韩燕来，当即把车子背到跟前，这才叫过殷环：“你马上上车，一定要燕来超过这辆车，并且你到他们的头前，你要这样说，你就说你乃是团部的报员，受关团长的委托，叫陶小桃急速奔团部，因为今天晚上军事紧急，不可回家，就能把他骗到司令部。到了司令部，就好办。政委，我一定办到。”就这样，殷环这才上了韩燕来的车子。这燕来呀，拉着车子紧追着，当然还得保证一定距离，还得保证一定时间，你不能马上把陶小桃拉回来，司令部没端，怎么办呢？这咱暂且不提。彪子李大勇这才拉着杨晓东是飞步追赶前面关静桃这辆三轮车。好家伙，这彪子，不瞒叫彪子，真是彪头肥还有劲，拉着车子紧跟在关静桃这辆车子的背后。这么简短说，走了一程，果真是巍峨高大的治安军司令部的大门闪在了面前了。就见得两个把门的卫兵背着枪立在那儿。关静桃当时下车付了钱，关静桃在下车付完钱往前走了三步之后，就这样一回头，杨晓东一看，好一个关静涛，你真是机警万分。那么杨晓东没有下车呀，关静涛这才就进了他的司令部的大门。杨晓东一看他进去了，心里有把握了，关静涛啊，关静涛，今天就是争取你的最好时机，这才搁车了，腾跳下。刚下来，夜色深沉，非常静。杨晓东当即来到南边的茶馆，早已经发现了大队长梁超和山猴子张小山。几个见了面之后，小东说：“下不起，就看你的了，梁队长。端他的几道门岗，你不说有把握，那当然了。”梁总，小山是，跟我来。杨政委，你在此处静等。是啊，我得等着银环的归来。杨晓东静等不提，单说神气梁超，果然他这才挺起胸，呵，迈开步，哎呀，这位就奔警备司令部来了。当时三个人早已经密谋好了如何怎么端掉这守门门岗，就是大门的门岗。梁超摆出一副毫无畏惧的架势，似乎也不管是前面是什么地方，他就往前走。果然来到了司令部的大门前，虽然刚才关静桃进去，但是司令部门掩着，这两位瞅着，别往前走了。什么别往前走？我是哪？不是哪？没喝够。你今天来，卫兵一听啊。对鬼呀、啊！感情他俩正在慌乱之际，哪料到山猴子在左，彪子在右，当即把俩人当时就给掐，脖子这一拧，
俩人当时就给毙命了。毙命了之后拉到了难处，把两个人遮掩起来，紧接着三个人之的一眼神潜进了司令部的大门。那么何时能抓住关敬涛啊？也不大容易。头道门岗已经闯出进去，咱们暂且不说，单说这关敬涛。关敬涛啊，那是受过高级军校的培养，而且本人非常机警聪慧，不是一般的军人。那可以说令行禁止守自己的岗位，从无二心。关敬涛回到了自己的卧室，这时候他瞅瞅没变，直接来到办公室，瞅瞅电话，看看哪儿都没动，猛抬头他就看起来在墙上他自己写的六个字。这关敬涛书法还不错，写的什么？今日事今日毕。哎，就说今天有的事今天必须做完。关敬涛干事从不拖泥带水啊，这个人非常利索，那得说敲一下子四面见响。瞅着这六个大字呀，关敬涛想，我可是今日事今日毕了吗？啊，这时候就听外面报进来，紧接着参谋长就进来，拿着一份文件，团长，请，地上。关敬涛打开一看，还是这位治安军总司令高德成发来的电报，上面写的什么？我随大日本皇军进剿跳山，一路势如破竹，共匪望风而逃，前进80公里。望，你在城中多加注意，照这样打，我古城是稳如磐石。看完了之后，他就放下了。这时候，搁屋里唰唰唰走了几趟，然后又喝了一杯茶水，总觉得今天晚上好像自己的心里也不知什么感觉，总之按咱们土话讲不得得劲儿。关敬涛这他多时不能入睡，猛然间他抬头往墙壁上一看，啊，日历上是星期六，一看啊，明日是星期全体放假。哎呀，不对了，
弊病就是上下满蒙，共产党他们作战灵活机动，也时常声东击西，各种的进攻。近年来我多方了解，已经撤定啊，大日本皇军这二年吃亏可不轻。比如说上次在雁乐园中防范如铁桶，敬仰一个女共党钻空而行，他们共产党作战的讲的是斗智斗勇，晚上总觉得好像有人盯，我何不一反常态从下命令，只要是守住这古城就是这守功，想到此关敬涛抬头看，猛然间他这一伸手来按电话铃，按电话铃声响，咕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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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噜。关敬堂那个意思是从往下传令，因为啥呀？周六周日全放假，由打周六晚上开始，他觉得这是个军事漏洞，所以他要重新下令，今天晚上必须是全部警戒，防范共军。就当他把电话铃也铃也嫩响了，果然也听着了脚步声。关敬涛这时候觉得我此次裁断绝无讹错，他站在这儿等待着传令兵上，可是神机百变的关敬涛猛然他听着声音，怎么脚步这么动啊？啊，往日来的那个脚步刷刷刷他很熟悉，他觉得很生，嗯，他这一愣，这门嘎巴开了，随即这门上哇得开不要紧急了，黑洞洞的枪口就对准了关敬涛，别动，举起手来。一看啊，一个五大三粗的大汉，长着大鸡头的二世祥和子，对准了关敬涛的面门。关敬涛一看完了，谁呀？来的正是大队长梁超。这梁超伙同着张小山李德勇已经是巧妙的把三重卡口所有的岗哨兵完全用他们的擒拿术全给逮住，
啊，都打成半死，最后还是梁的队长，那真是一步当先闯进了司令部，举枪逼住了关敬涛，喊了这么一声。但是这关敬涛不愧是军人出身的，经过大阵仗没动，那像别的官早吓坏了，那叫堂堂一个团长。看着枪口，关敬涛一声冷笑：“来者大汉，八路吗？”梁队长把枪往上这一重，不错，我告诉你，平原县大队长神枪梁超。哦，你敢冲我关敬涛开一枪吗？如果说你今天晚上枪声一响，梁神枪，我早闻名了，可你走不出古城，你待对我怎样啊？嗯，关敬涛还摆出一副稳当当的架，根本就没怕呀。呵，梁队长一看，啊啊，是啊，枪声响了，那不就完了吗？呵呵，好一个关敬涛，可是你终于逃不出我手，唰把这枪就插在袋子里。你哪里走？啊！这时候关敬涛一看老梁亮出价来了，断定。关敬涛想，我就想掏枪，这家伙他不带用我的。你看他拉出架势，那得比闪电还快。关敬涛也练过，擒拿散打呀，那叫军校出身。一看好吧，关敬涛瞅着这位梁队长这一拉架，关敬涛，那你过来。哎。哪成想，这是上山虎遇上了下山虎，好家伙，谁擒拿住谁，谁就是胜利，谁是强者，谁就是胜者呀！哎呦，两个人互相攥了一会儿，偌大的半公尺，猛然间，关敬涛一想，我必须得先下手把你这姓梁的干掉，如不然，我抽不出枪来，简直我的古城就要失落。想到此，他啪的一抖手，啪的一掌，奔着老梁的面门呢。就来了，老梁一看来得好，眼看这掌都要到面门跟前，接近鼻子尖儿，老梁唰往后这一闪身，啪推窗望月，就来切他手腕子了。关敬涛往旁边使急的残腕，打算把老梁的手腕子刀住，哪料到老梁底下脚下有活，你光啪一下，烫，就这一脚。可是关敬涛没倒，关敬涛躲过去了。他还想动呢，就听后边别动，我来了，哈哈，彪子上去就把关敬涛给罩住了。你还想动，关敬涛啊，虽说有能耐，但是动不了了。为什么？这彪子力量太大了，太大了，把他擒住了。这个时候就听着山猴子张小山向外面喊：“政委，进来吧，逮住了。”门开了，才走进了我们的政委杨晓东。这杨晓东的身后还跟着银环，银环的监左正好是陶小桃。果真是银环按着杨晓东的部署到那儿。巧骗了陶小桃，这陶小桃啊，他们夫妻恩爱，那真是如胶似漆。一听说丈夫叫她到司令部指导，指定有事，我必须得去。你看看，最近莫过夫妻呀、啊，两个人鱼水情深，多少载呀、啊？她怎能不听丈夫的话？就来到了关敬涛的眼前，关敬涛一看。这不正是看戏的那两位吗？在电影院曾经见过。你们，梁晓东一笑，关敬涛团长，打幺六。
我本是八路军的代表杨晓东，今晚上到这儿来为的解放这座古城。温团长可能是贺年卡，你早看，我也希望你马上悬崖勒马归正宗。共产党既往不咎，你应当明白了，今晚上到这儿来，只要你把我们的话来听啊。你们城里人中了我们八路的调虎离山计，贪功他们忘家，我才钻空而行。只要是温团长下令大兵不把火器动啊，你就算为我们中华民族立大功。关团长不知你这能不能够下这个命，这就得看你自己才断而行。关景涛，你自己选择出路吧，光明就在眼前，黑暗即将过去，颠覆这古城只在是今天晚上，是非成败功名罪孽都在你一念之间。我想你是个聪明的青年，你也看过那些个邪恶的表演，你曾经在影院上长呼短叹走讲出来。杨晓东，我甚是佩服关景涛，你应当站起来，站得挺一点儿，随着我们解放全中国人民会爱戴你的，会赞扬你的，你应当想明白。关景涛一看杨晓东虽然说的是豪言壮语，但是我身为保安军一团团长，军人的天职是服从命令，我就是现在下令停火，我就等于人间之叛逆。所以他眼望着娇妻陶小桃虽然站在跟前，他知道这是杨晓东一手布置的，可见共产党八路军费尽了心血，这真是也是人间的难找的一种周密的计划。他能把我的妻子陶小桃也带到了我的司令部，这就说明说我关静桃再无有后顾之忧了。可是我不能这样做呀，我这样做我怎能对得起往日在军校的培养啊，我不也成了党国的叛逆？他想到这儿，关静涛并没有按着杨晓东说的喝令他的全团停火。这时候猛然间就听电话铃声响了，来来来来来来啊，关静涛觉得怪，怎么这个时候响电话铃啊？杨晓东
这才意识着银环接电话。银环过来，就得把电话接起来。哎，只听对面说：“啊，你是银环大姐啊？关团长在你们手里吧？”“在呀。”“你把电话给关团长。”当时在场的人就把这电话寥寥的几句可能都明白了，啊，也听着了。不知是谁打来的电话，这时候果真是这电话就交给了关静涛。关静涛拿过来电话就：“喂，团长，你是我的好团长，是你栽培了我，是你教育了我多年，我是一营营长唐小杰，现在我在北门。关团长告诉你，八路军的大部队都在北门，只要你下令全团停火，团长啊，我在你身边潜伏多年，为的就是征求你到我们人民的这一边来。团长，你收回心，下命令吧，12点之前必须3颗信号弹飞向高空，炮打日军司令部的炮声就将响起。关团长，你不必多虑了，信我话，下令吧。你下狱不下令，关团长，我现在要开城门。二班长在。我城门打开，叫共军进城。关静涛一开，完了，完了。他也说不出个什么。杨晓东这才抽着他：“关团长，生死一举还不下令啊？”陶小桃搁旁边这才叫道：“静涛，听他们的吧，咱们必定也得找个光明啊，总不能做千秋罪人吧。啊，看现在我已经看明白了，这是生死存亡一举，你赶快下令。”关静涛万没办法，一低头，通讯部吗？啊，命令全团停火。一声令下，老梁高兴这才出去，就当当当，3声信号弹枪响，信号弹飞向了高空。此时不是北门大开，真正是梁晓东机智斗勇，八路军夜袭省城，杀鬼子，平灭野火，好山河遍起春风。